小妈妈了吗？小妈妈吗？小月小吗？小月你想妈妈吗？小蛙，你想不想妈妈？I hate you when I just realize I got a feeling back I don't know why I hate you when I just realize I got a feeling but I don't know why I 让蜡烛代替所有灯，让音乐代替话语声，此时无声胜有声。如果要我开口，只能说一句话，让我成为你的有可能。让 yes 代替所有 no， 问一句歌词是什么，怎么都想不起来了。你们坐门口干嘛呢？是等着吃热乎的吗？你还真的，小瑞、小严，你们已经是大猫猫了。爸爸要回家过年了，但是不能带走你们。180度的观景台加卧室，还有空气清新剂，给你们准备好了。水，喝粮食。还有猫砂盆也给你们换好了，如果到时候真的没有水喝了，厕所门也给你们打开了。你们一定要学会好好的照顾自己，知道吗？吃了这一餐我们就上路了，来年见。你是我会曾拥有无法捕捉的情敌，天青色的烟雨，而我在等你，炊烟袅袅升起，隔江千万里，在平地树岸里放浅潮的飘逸，就等我。我们绕了这么一圈才遇到，我比谁都更明白你的重要。这么久了我就决定了你的手我握了不会放掉，我们绕了这么一圈才遇到，我答应自己不再庸人自扰。